以演唱蒙古民族歌曲走红两岸三地的腾格尔，虽然逐渐淡出荧光幕，但是舞台下的他致力家乡草原的保护，透过吟唱北朝时期的敕勒歌，呼吁人们重视环保。好久不见的腾格尔，尽管减少了演唱活动，但是依旧忙碌，忙的是为家乡的草原找回过去丰美的绿意。歌手腾格尔，这是我母亲，这就是我的那片腾格尔林。很早的时候，你看那么多小树苗，我母亲几年前已经去世了。那么她走的时候，其实她最担心的不是我们这些孩子，而是她的那片土地，那些牛啊、羊啊。所以我现在也建设我的家乡，草原上种树，实际上也是把这片绿色留给我的母亲，也留给我们的后代。在例行实践的同时，腾格尔也要借由他的歌声，唤醒人们的生态环保意识。敕勒歌，腾格尔，敕勒川，阴山下，天似穹庐，笼盖四野，天苍苍，野茫茫，风吹草低见牛羊，风吹草低见牛羊。豪迈奔放的歌声不减当年，腾格尔宝刀未老，要为家乡草原的丰美再现荣景。